公元前262年，天下人都将目光投向了杀声震天的山西长平。战国七雄之中，军事实力最强的秦国与赵国在这里展开决战。这场战役的结果，后世已熟知。它发生于秦昭襄王时代，正是秦国统一天下的前夜。史料记载，超过100万人参加了战斗。当时的国家如何支撑这样规模的战争？秦国因为什么最终走向了胜利？战胜者的荣耀早已失去，数十万亡魂仍然不散。考古研究逐步揭开那场战争残酷的真相。这里是东方帝王谷内秦国5大陵园之一，位于陕西省蓝田县华胥镇。秦国晚期的几位君主就长眠于这一片土地。秦东陵内，考古工作者们一直在这里探查，重点是寻找秦昭襄王陵。他是秦始皇的曾祖父，被誉为大秦帝国的实际奠基者。经过30多年的努力，考古工作者在秦东陵内勘探了约24平方公里的土地，探测出4座战国秦诸侯王的陵园。从秦东陵的选址来看，东倚骊山，西临灞水，地势上俯瞰咸阳，确实是块风水宝地。其中1号墓葬，勘探发现2座并列的鸭子形大墓，有着东、南、西、北4条墓道，14座陪葬坑，即161座小型陪葬墓，四周有壕沟，南北长1180米，东西宽695米，陵园面积80多万平方米，规模之大，罕见所匹，这显然是帝王级别的大墓。然而，墓主人是不是就是人们寻找中的秦昭襄王呢？因为没有正式发掘，学者们没有定论。2010年，秦东陵发生一次意外的盗墓事件。考古队员在例行巡查中，发现秦东陵1号大墓的上方有一个极为隐蔽的盗洞。为勘察损失情况，考古队员冒险从盗洞中深入地下，终于目睹到这座2000多年前的地下王陵现存状况。这是一段从未公开的视频，因为拍摄条件恶劣，人们只能勉强看见四周都是棺椁木，有部分倒塌下来。幸运的是，盗墓者并未穿透到内层，地上有盗墓者留下的物品，他们还没有完全得手就被发现。这段视频表明，
盗墓者探得地宫的准确位置，但还没有进入到最重要的核心部位。秦国当时的地宫构造究竟是怎样的呢？陕西凤翔发掘的秦景宫一号大墓，是我国迄今发掘的周秦时代最高等级的墓葬，为研究我国古代黄长提凑墓的结构和葬制提供了实物例证。这是一座层层包裹的大型纯木构造的地下殿堂，中心椁室用柏木方堆垒而成，外面棺木围成数重宫墙和回廊，由内到外填埋不同等级种类的随葬品。专家分析，秦东陵盗墓者进入的地点应该相当于景宫墓室的外回廊一角。2011年，秦东陵盗墓案被侦破，陕西警方抓获嫌疑人，将被盗的11件文物追回，其中国家1级文物1件，国家3级文物10件。这七片漆木简牍上面依稀可见盘龙纹，显示墓主属于君王级别。这件漆木高足斗被定为国家1级文物，在北方地区出土这样保存完好的战国漆木器十分罕见。它以黑色为主，用红色绘有流云状的花纹。当考古工作者将漆木斗清提干净，惊喜地发现上面镌刻有8年相邦薛君造的铭文。薛君就是孟尝君，他曾经在秦昭襄王8年的时候担任过秦国的相邦。这圈漆木高足斗可以明确地反映出来这个墓葬的年代，虽然没有发掘，但是通过这件漆木高足斗，我们可以明确地判断出这个墓葬的时代以及它的主人。它的主人就是在秦国历史上执政时间最长的秦昭襄王。由于缺乏正式发掘的条件，秦东陵盗洞已经被保护性回填。考古学家判断，秦东陵一号大墓的主人正是秦国的一代雄主秦昭襄王。原生好奶，雪域珍品，辽源牦牛奶粉，中国牦牛乳品的开拓者，辽源乳业。深入生活第一线，科学解答百姓疑问，走进科研最前线，深度探索人类未知，走进科学，寻找答案的旅程。公元前307年，年轻的公子季即位秦王，史称秦昭襄王。他有着年少时在燕国做人质的经历，在母亲宣太后的支持下艰难平定国内叛乱。坎坷的人生使他显得早熟，但内心却像历代祖先一样沉雄果敢，很早便显露出问鼎天下的雄心。公元前262年，在秦军不断东进的势头下，秦国与赵国这两个军事强国终于在长平迎头相撞。长平位于今天的山西省高平境内，那场空前惨烈的大决战就发生在这里。赵国，战国七雄之一，经过著名的胡服骑射军事改革，成为秦国东征以来最为强劲的对手。
甚至在鄂豫之战中击败过十万秦军。取胜的赵国人有些自负，欲在长平与秦国一争天下，谁也没意识到秦军中出现了一位令人畏惧的战神，他叫白起，是战国乱世出生于陕西眉县的一个平民，在秦国军功爵制激励下，20几岁便成为左庶长，相当于现在营校级军官。白起作战擅长避实击虚，出其不意，公元前279年，秦国攻楚，白起率数万秦军顺汉水而下，自断后援而深入楚地，穿插到10几倍的楚军背后，大破楚军，占领郢都。白起因这一战而声震列国。而赵国这时也拥有一位传世名将廉颇，这里是位于山西省高平市东南丹河东岸米山镇的大梁山，据传是长平之战中的廉颇指挥部和屯粮处。大梁山在高平中部群山中是最高的，丹河从西北往东南流经山脚，廉颇站在大梁山上，可对整个战场敌我态势了如指掌，既可自如调度丹河东之赵军，又可极目瞭望丹河西之秦兵。实在廉颇在长平设立了3道防线，第一道防线是空仓岭防线，第二道防线是丹河防线，第三道防线是百里石长城。3道防线东西数十里，星罗棋布，互相连接。秦军与赵军的首次遭遇战发生在第一道防线以西的山谷。混战中，秦军占赵军前锋，突破空仓岭，攻占赵军前线重镇光狼城。廉颇重新分析敌我态势，决心放弃不易防守的丹河西岸阵地，全军收缩丹河以东第二道防线，构筑壁垒固守。廉颇是战国时期4大名将之一，当他看到这个地形因素不利于本国的情况下，以及他看到这个秦军战斗力的一个强悍，同时也看到秦国战线远比赵国漫长，从关中到长平后勤保障远比赵国困难，他决心以逸待劳，坚守待变。从坚守的这个战术目的来看，廉颇是成功的，秦军无论怎么进攻都突破不了丹河这条防线。战争相持的3年，秦军反而损兵折将。长平之战的第一阶段是相持3年的消耗战。史料记载，秦昭襄王急于结束战争，便派人携千金向赵国权臣行贿，用离间计散布流言说廉颇老矣，容易对付，他为保全性命才躲在营垒后不敢应战，秦国所畏惧的唯有赵括。赵括，赵国名将赵奢之子，自幼熟读兵书，演练排兵布阵，连父亲也比不过他。赵王听信流言，派赵括替换了廉颇。赵括大举出击，长平之战的战况急转直下，结果正如后世所熟知的，只会纸上谈兵的赵括带领40多万赵军一败涂地。
但是学者们对这极其戏剧性的离间计的真实性却越来越提出质疑。在国策其册二记载说，秦公赵长平，赵无以时请速于齐，而齐不听。事实表明呢，是赵国更急于结束战争而改变了坚守策略。战略相持赵国受不了，赵国的粮食产量只有秦国的三分之一，秦国的补给线虽然长，但国力远胜于赵国，真正拖不起的是赵国。20万军队的消耗3年，赵国这个经济实力呢，补给的弱点就完全暴露出来了。当时赵国强的只是军事，郁郁之战赵奢大败秦军，又是赵国心存一个侥幸的心理，如果集中兵力决一死战，或许秦国并不是不能战胜，赵括应该只是一个执行了赵王的旨意啊，这里应该并不存在什么离间论和阴谋论，换将是赵王主动和无奈的一个选择，是赵王冒险寻求战略大决战的一个想法。为赢得胜利，赵王押上了全部的筹码，让出身王室宗族的赵括带领25万援兵奔赴长平战场。在赵军更换主帅的同时，秦昭襄王也秘密派遣白起赴前线领军。同时，秦昭襄王下达全国动员令，征调秦国15岁以上男子全部应战。他亲赴河内前线，加封应征者爵位1级。60万秦军开始集结，这也几乎是秦国可以动员的全部兵力。2200多年前的秦国，学者推测人口不过400万，竟能征召出近100万的大军，一个农耕国家如何能够做到这一点呢？在湖北省云梦县睡虎地秦墓中，曾经出土10000件秦代竹简，其中有一部分是墓主人的自传，他讲述了一个名叫喜的地方官吏从出生到从军到入仕的整个经历，而这正是秦国市民阶层一生的缩影。喜刚年满15岁时登记服役，加入伏击。伏是当时伏兵徭役者的统称，相当于现在的预备役，需要学习骑射等军事技术。在秦国，从15岁到60岁，只要国家需要，所有的成年男子随时都要奔赴战场。秦呢，他实行的是义务兵役制，就是说他平时是农民，战时就是士兵，当时奴隶也是可以当兵的。署长就是最早管理蜀人奴隶的军事首领，以后逐渐发展成了大署长、左右署长等等。商鞅、白起这些人呢，他们曾经就当过这个左署长。欧洲直到近代才有了类似的兵役制度。战国晚期的时候，诸侯之间互相兼并，那么战争的规模呢就越来越大，动辄就歼灭10万，以至于出现了长平之战这样上百万人的这个大的战役。实力成就魅力，五粮特区以独特的复合细腻口感，升华特区品味。五粮特区，中国特区。王酒，新疆荣耀，揭秘
历史传奇，传承中华文明，探寻自然奥秘。中央电视台科教频道探索发现栏目每天22点播出。温暖心，分享爱。文学、艺术、科技、历史，一年百种最新最热图书，读书电视上的读书会。根据喜的记载，一个士兵每月的口粮大概在40斤左右。据此推算，秦国发动长平之战，战争打了将近3年时间，需要的粮食至少在70万吨以上。秦国的农业发达到能够支持如此规模的战争吗？关中平原，沃野千里，这里拥有当时农耕条件最好的土壤，是秦国实现农业强国的根本。经历了商鞅变法的秦国人，生活中只有2件大事：耕与战。秦国在所有国家中最彻底地实行土地私有，鼓励开发荒地，使当时秦国每个劳动力拥有的耕地增加到相当于今天的15亩，比其他各国高出1倍。铁制农具、牛耕的出现，以及水利事业的兴起，是春秋战国时期历史性农业革命的标志。而秦国据信是最早使用铁制农具和牛耕的国家，它保证了秦国即使是在举国征兵、缺少劳动力的情况下，仍然有极高的农业生产率。喜抄写的竹简透露出2000多年前国家用法律来保障所有的农户都用当时最先进的方法种植庄稼。播种的时候，水稻种子每亩用2又3/2斗，谷子和麦子用1斗，大豆半斗。如果土地肥沃，每亩撒的种子可以适当减少一些。实际上，自商鞅变法以后，秦国还制定了田律、旧院律、仓律、徭律、效律、司空律多种经济法规，以此来规范和促进农业生产。都江堰，闻名中外的水利工程，正是秦昭襄王时代修建而成。它使成都平原成为天府之国，成为秦国后方的大粮仓。到秦昭襄王中期，秦国的粮食产量已经远远高于其他国家。充足的粮草，庞大的军队，秦昭襄王为白起做好了所有准备，剩下的就是看白起如何打赢这场大决战。史料记载，白起秘密来到长平前线，他仔细勘察地形，决定佯败撤退，诱使赵军进攻，逐步进入自己的埋伏圈。然后白起从侧翼派出了2支骑兵，一支为轻兵25000人，长途跋涉绕到赵军背后，奇袭了百里石长城防线。这就是百里石长城所在地。这座山脉突兀横亘于平原之上，一边通往长平前线，另一边通往赵国大后方，地势险要，易守难攻。秦军趁赵军没有防备，将其夺占，
使得长平的赵军与大后方隔绝，这是赵军陷入危机的开始。为什么如此重要的后方要地被秦军轻易袭占呢？唯一的解释是，当时赵军一味进攻，重兵集结前线，导致后方兵力不足。秦军出其不意地穿插到白里石长城防线，这反映出白起一贯的战术风格，深藏不露，避实击虚，一招而致人死命。相形之下，第一次领军的赵括则显出实际作战的经验不足，思虑不周。高平一带的地形多属于这样的黄土丘陵或河川谷地，东北西三面环山，状如簸箕，一旦进入，如果不能控制周围制高点，则进退失据。在秦军突袭赵军大后方的同时，长平的正面战线上，秦军却显出一副节节败退的模样。赵军步步紧追，一心决战的赵括完全没有意识到，在他前面有一个巨大的口袋型的秦军预设阵地。白起派出另一支骑兵，突然出现在赵军背后，利用地形将整个口袋堵住，整支赵军顿时陷入包围。书生意气的赵括终于意识到大事不妙，他苦苦研究地图，希望找到秦军薄弱之处，撕开防线突围。他连杀八名都尉以稳定军心，命令数十万赵军从各个方向冲击秦军壁垒。但奇怪的是，秦军的防御竟然牢不可破，他们遇到的是怎样的秦军呢？来自世界屋脊，青藏高原，万年冰川融水，滋养着这片圣洁净土。这里是全球稀缺的青稞产区，每一粒只生长在海拔2700米以上的高寒地带，天然生态，有机种植。天佑德青稞酒，只用青稞酿造。甄选稀有，百年传承。只为更纯、更净的心灵之酿。天佑德青稞酒，创领中国高原生态白酒。人们终于可以根据陕西临潼出土兵马俑，推测出令人生畏的秦军是如何作战的。兵马俑二号坑排列着大量弩兵部队，前排站立，后排半蹲，他们手执弓弩，直面成千上万汹涌而来的赵军。当前排射击，后排拉弦搭箭，
此起彼伏，形成密集的箭雨，给集团冲锋的赵军极大的杀伤。这具贵射俑，单膝着地，身披铠甲，肩膀、胸腹、腰背都防护严密，属于重装步兵。双手在身体右侧做卧弩状，这是秦军标准的弩兵备战动作。秦弩之良，天下闻名。兵马俑坑中发现的弩弓遗迹多达数百处，它们安装有青铜弩机，便于操控和瞄准。弩臂上有青铜构件加固，张力更强，射程超过100米，堪称秦军的远程大杀器。在兵马俑坑出土最多的青铜兵器是箭，这些箭的箭足几乎都是标准化的三棱形，拥有三个锋利的棱角，在击中目标的瞬间，箭头锋刃形成极强切割力，能够穿透铠甲直达人体。即使赵军冲过弩兵的射击，紧接着面对的是秦军的重步骑兵团。兵马俑一号坑就是秦军的主力阵型，以重装步兵为主，间杂少量战车。秦兵身披铠甲，手持矛、戟、戈、劈等长柄武器向前刺杀敌人。兵马俑坑出土的长柄兵器，从遗迹上看，超过3米长。虽然木柄多无保存，但是这件青铜矛长17.5厘米，制作规整，刃锋锐利。秦军举着长达3米的长矛来进行正面迎击和冲杀。秦戈是从商周进化而来，用于钩啄的长柄武器，其青铜戈部坚实锋利，不易折断。这把剑长90.8厘米，体现了秦国铸剑技术的高超。在长度、硬度和韧性上，已经达到青铜铸剑的极致水准。这些兵器均系铸造而成型，再经挫磨、抛光等细加工，工艺精良，出土时依旧光亮锋利。经鉴定，这批青铜兵器经过铬盐氧化处理，使其虽然埋入地下2000多年也没有锈蚀。这项技术，中国领先欧洲2000多年。今天可看到的秦国兵器，几乎每一件都刻有铭文，记录着相邦、督造官员与工匠的名字。一旦某件兵器出现问题，丞相负责执行连带处罚，轻则砍手断脚，重则处死。这可能是最早的质量跟踪管理制度。手持这样精良的武器，在经过严格训练和常年实战，秦国重步兵方阵战斗力惊人，几千人、几万人组成铜墙铁壁，牢不可破。一旦出击，则横扫一切，所向无敌。在军功爵制的激励下，秦军被称为虎狼之师。商鞅制定的军功爵制从低到高一共是20等，比方说在战场上你杀掉一个敌人可以晋升一级爵位，你的家人有奴隶的身份的可以依靠你的军功爵解除奴隶身份，
这样极大的调动了普通战士在战场上的这种战斗力。到了秦昭襄王的时候，他彻底地推行了军功爵制，才使得像白起这样的人可以从普通的士兵可以晋升到大将军。反观东方六国，没有一个国家可以做得像秦国如此的彻底。像赵国用赵括代替廉颇，很重要的一个因素就因为赵括是贵族，他是自家人。经过专家研究，兵马俑三号坑向我们展示了秦军前线指挥部的模样，士兵成卫队排列，手持铜书、铜钺等礼仪兵章，军官们在这里召开会议，发布命令。这架战车，御手和乘员都是军官装束，显然这是一架指挥车。指挥车上出土过青铜铎，2000多年前的秦军战士，就是听着他的声音从战场撤回。鸣金是收兵，而击鼓则是前进。兵马俑中有这样一尊将军俑，他头戴和冠，衣结绶带，身穿细密的鱼鳞铠甲，身材魁伟，沉着稳重，表现出身经百战、临危不惧的大将风度和运筹帷幄、决胜于千里之外的睿智信念。也许，他就是军神白起的真实写照。秦军军权高度集中，这件虎符一半掌握在将军手中，一半掌握在君王手里，合二为一，将军方能调动大军。这件石铠甲仿照真实皮甲，用铜丝将600多块甲片连缀而成，制作精美，使用者很可能是将军级别。秦军中还有着数量众多、战力强悍的战车，战车上乘员三人，中为御手，左右甲士手持长柄兵器和弓箭。战车冲陷敌阵，打乱敌军的战斗队形，将其分割包围，截断赵军退路，将赵军牢牢扎进口袋的，正是这样的战车部队。赵军被围困整整46天，粮草断绝，军心动摇。绝望之中，赵括亲率精锐部队强行突围。秦军万怒齐发，赵军一个个倒下，后面的继续往前冲。秦军无视伤亡，拼命抵挡，山谷内杀声震天，血流成河。当时挡在赵军面前的还有这样一对秦军战士，在兵马俑一号坑中可以看到，他们列于军阵最前沿，手持白刃格斗兵器，却不穿铠甲，相当于敢死队。他们神情轻松地面对战争和死亡。史记描写秦军在战场上割下敌人的脑袋别在腰间，或左手提着人头，右胳膊下夹着俘虏，继续追杀自己的对手，确实令人胆寒。面对士气旺盛的秦国虎狼之师，饥饿的赵军最终力量不支，他们的统帅赵括在冲锋时被秦军弩兵射杀，以身殉国，算是尽到了军人天职。剩下的赵军陆续瓦解，死的死，降的降。
2200多年过去了，在今天的山西省高平市，当年的长平古战场上，一直以来经常发现大量青铜剑、戈、矛、箭头等遗物，还有众多的战车、青铜构件。1995年，山西省考古部门组织发掘了一处尸骨坑，它位于永禄乡将军岭下，坑长11米，宽4米，尸骨距离地面很浅，大约30公分左右就出现骨骸，有的仰面，有的侧身，有的俯趴着，整具整具的尸骨横七竖八地堆放于坑内，层层叠压，触目惊心。他们性别均为男性，年龄自20岁到45岁，平均身高1.7米。此坑只挖掘了局部，大约乱葬了130具尸体。像这样的尸骨坑，在永禄乡附近还发现了18处。史记记载，长平之战，赵军40万人降秦，被全部坑杀。大规模杀降，有损于军神白起的荣誉。3年后，白起卷入国内政治漩涡而自杀。临死前哀叹：“长平之战，赵族降者数10万，我诈而进坑之，是足以死。”长平之战是战国晚期秦国统一天下前的一次大决战，秦人在累累白骨之上成为了战国七雄中最为强大的国家。长平之战为秦国统一天下扫除了最后一个强敌，这是秦昭襄王对秦国所做出的最大的贡献。他继承了商鞅变法，从政治、经济、军事等方面采取了一系列措施，激励其雄厚的国力。他任用名将白起，终于在他的晚年打赢了这场世纪大决战。正因为如此，秦昭襄王被认为大秦帝国的实际奠基者。公元前251年，长平之战结束9年后，秦昭襄王薨，享年75岁，葬于秦东陵。30年后，秦人统一天下，建立起中国历史上第一个封建大帝国。